人在死亡的一瞬间会经历什么呢？在2002年的一篇医学文章呢给出了答案。文章发表在一本叫做《衰老神经科学前沿》的医学杂志上。上面说人的心脏在停止向大脑供血的前30秒呢，脑电波和人平时在执行高强度认知任务的时候的那种脑电波模式是一致的。通俗点讲呢，就是人在死亡前的一瞬间呢，大脑会回闪自己的一生。那么在某些情况下呢，人看到的不是对他们整个生活的回顾，而是一系列对他们具有特殊意义的过去的事件和经历。所以中国有句古话呢，叫人死如灯灭，这是铁定的事实，无可争辩嘛。但随着科学的进步和发展对人体的死亡又有了新的看法。此外呢，也产生了许多令人不解之谜，吸引着国外的许多科学家对濒死体验进行着认真的研究与探索，而企图来解开许多令人难以解释的一个谜团。所以以下的故事呢非常玄幻，大家不要太当真哦。Hello， 大家好，我是宇哥。嗨，大家好，小唐。俄罗斯的著名科学家世界著名的人脑科学研究所维德罗夫斯基教授呢对记者说俄罗斯的科学家经过长期的观测发现，人体死亡以后从尸体中会释放出一种肉眼看不到的物质。那么这种物质到底是什么呢？人们尚不知道。如果这种物质有灵性的话呢，可能我们就称呼它为灵魂吧。那么在科学家们尚未得到证实之前呢，也只能是假设，而不能肯定。所以他们现在仍在追踪探索此物到底是什么。而无独有偶呢，在1943年二战期间呢，一个离奇的事件也与之有关。那个时候有一个叫做乔治·里奇的年轻人呢，他是一个二等兵，从小呢就是一名出色的童子军。他的理想是当一名军医，然而军医的招生人数是非常少的嘛，而每一个名额呢都要经过数十人的参与，所以那些幸运的获奖者呢，则会在接受完新兵营的训练之后呢，被送入弗吉尼亚大学的医学院继续深造。里奇的学习成绩呢，身体条件他都通过了，他也被录取了。他已经在这个德州巴克利军营待了好几个星期了。这次的新兵训练营呢，也差不多该结束了。他要做的就是再坚持1周，他就可以拿到通往弗吉尼亚医学院的火车票。然而里奇呢，并没有那么好运，在集训的最后1周呢，他居然开始发烧了，被部队呢就安排一辆救护车送进了军区的一家医院。里奇呢在做 X 光检查的过程中忽然呢就昏死了过去。等他再醒来的时候呢，已经到了一个陌生的地方了。那是一个房间只有一张床和一个小屋子。一个少年呢正躺在病床上。里奇此时已经没有心情去看那个少年是谁了，他现在满脑子想的是我得赶快回军营。他很清楚自己要是在这里再多待一段时间就不可能成为军医了。所以他连忙冲出了医院，而刚好呢现在又是午夜时分，街上空无一人，所以里奇的脚步就会越跑越快。他感觉自己像是一列高速的列车，甚至可以说他在飞行。过了一段时间呢，里奇突然发现他的脚下并不是土地，而是一片茂密的灌木丛了。他就感觉到了一丝异样。正当他在疑惑的时候好像还不知道这里是哪里的时候呢，却发现自己已经落到了地上。但是里奇呢却没有时间去思考。里奇来到了一座繁华的小酒馆前借着微弱的光线呢，就可以清楚地看见小酒馆里面有很多人在欢乐地畅饮。而此时一名男子进入酒吧，正要推开大门，而里奇连忙上前询问这里是哪里呢？然而那个人根本就不理会他们，仿佛没有听到他说的话一样，所以径直就准备往里面走。里奇还以为那个人没发现自己，就急忙上前想要拍那个人的肩膀，却发现自己的手呢从那个人的肩膀上居然滑了过去，滑空了。当时里奇整个人都傻眼了，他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酒吧的大门关上，一种浓烈的孤独感呢就笼罩在了他的身上。他有些不知所措直到这时候他才隐隐约约的就想起了什么。他曾经听说过灵魂离体的故事，但那不是和自己现在情况很相似吗？难道自己脱离了身体了吗？所以猛然之间里奇就想到了他刚刚醒来的时候旁边的那个少年，那也许就是他的本体所以他心中就大叫一声不好，连忙呢里奇就开始往回跑。那这个时候呢，他已经顾不上什么医学院了，他现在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回到自己的身体里。而里奇急匆匆地回到了这个基地医院之后呢，他又想呢这里很冷清，居然只有几个值班的护士，还有几个巡逻的士兵，他必须要尽快的找到他已经苏醒的那间房间嘛，他的肉身就在那里。但虽然医院的门是关着的，可是里奇却像穿墙一样瞬间就穿过去了，轻而易举的就进到了这个医院里面。但是这是一家很大的医院里面到处都躺满了受伤的年轻战士所以里奇忽然就发现他根本就不记得自己是哪个房间里醒过来的那没办法，他只能一间一间的去寻找。
最终呢，李琦在一间不大的屋子里就发现了一个床铺，上面有一个人，但这个人的脸呢被一张白色的床单给盖上了。一般这个盖上床单呢，就标志着这个人已经死亡了，只有一个惨白的手还露在外面。他就看这个人手上还戴着一枚金灿灿的戒指，上面呢刻着一头雄鹰，这是他多年以来一直戴在身上的金属环而这枚戒指呢，就代表着他曾经是童子军的最高荣誉象征。那么看到了这枚戴了好几年的戒指呢，李琦这下心里就确定了，这肯定是自己的身体。当他靠近身体的时候，忽然就想到了一个问题，那我为什么会死而复生我为什么会醒来又站在这里呢？所以李琦上前一步，伸手想要抓住那个床单，把它掀起来，可是却没有能够拉开，依然从那个床单中穿过了。这时候他就慌了嘛，他拼命的想要拉开那个床单，但是无论他怎么挣扎，都没有办法掀起这个床单一角。而李琦整个人就陷入了一种无助的状态，他就蜷缩在墙角完全的不知所措了。他甚至不知道自己在这里待了多久，他只觉得就是这个时间变得非常奇怪，仿佛过去了几天还是几个月。那就在这个时候呢，诡异的一件事情就发生了，整个房间突然之间被照亮了，宛如有一轮烈日呢就照着整个房间。而这一刻呢，李琦无比庆幸他说幸亏自己已经不是肉眼了，否则的话普通人肯定会变成瞎子的。渐渐的这个光芒中就出现了一个黑暗的身影，那这个身影呢就说道站起来，这句话仿佛就浮现在他的脑海里也像是从那个黑影中传过来的，又感觉是自己的意识。然后那个影子与李琦就进行了一次精神上的沟通，而李琦也确实的缓缓的慢慢站起来他从这个黑影的身上就感觉到了一股浓浓的爱意，一股从未在这个世界上感受过的力量。李琦就深知自己在光与黑暗的面前一切的错误与不足呢都将得到宽恕，所以自己呢就仿佛像是神的儿子。李琦就感觉到自己完全可以相信这个东西。就在那个时候呢，诡异的事情再次出现了。以李琦为中心呢，360度，它的周围的场景开始旋转，每一个画面呢，慢慢都被分成了一小块一小块，每一段都是一个视频，都是李琦一生中的一段视频，从他的婴儿到小学到少年，没有一分一秒遗漏。而李琦从未想过自己会以这样一种形式和自己的妈妈见面，因为李琦的妈妈在生产李琦就已经难产死了，而李琦呢也从未见过妈妈一面，只是在一张黑白的老照片上见过一次。但是在这里呢，那个女人栩栩如生，仿佛就在身边一样。李琦也可以感受到20年中这每一个人每一个时期的思想细节，他们的好与坏全部都展现在那里。这时候那个黑影居然发话了，他问李琦呢，你做过什么事情？李琦当时很骄傲地说我总是以优异的成绩毕业，成为了一名优秀的学生，还接受了代表着童子军最高荣誉的鹰戒指。但当他说出这句话来的时候呢，他觉得有些不好意思，因为他突然发现这并不是光影想要的答案。因为一个人的成功是代表着他有没有用善良帮助过别人。而李琦这个时候羞愧的无地自容，因为他看到了自己短暂的一生呢，充满了自己的自私的想法，而不是为他人着想。这时候光影再次开口了，看到李琦死死地盯着那道光呢，神奇的事情居然出现了。李琦感到自己和那道光一动不动，唰一下呢，这个房间的四周的墙壁全都消失，然后四周就一切在飞速的变化。画面停住之后呢，仿佛置身于纽约一样的大城市当中，里面的人们都在忙碌着，而每一个人的身体上呢，都带着一种淡淡的光芒，犹如一道光影呢，紧紧地贴在人的身上。它就好像是人类的另一张皮，但是呢，也有没有这种光影的人形。这个时候李琦瞬间就懂了他就说那些没有光影的人呢，其实都是死人，他们就跟自己一样，那活着的时候对什么东西都念念不忘，而去世之后呢，就会停留在心中所执着的人或事的附近。而当李琦心念移动的时候才意识到自己已经从那个都市来到了一家人声鼎沸的酒馆。在酒馆当中，除了喝醉的酒客呢，也充斥着没有辉光的人形。他们也许都曾经是这家酒吧里的常客，但因为贪恋杯中之物在失去生命之后，对酒还是念念不忘，但是又喝不到酒，所以他们就一直留在酒吧里面晃荡。在这时呢，一位喝得大醉的年轻人刚刚站起来走了2步，就扑通一声的摔倒了地上。而诡异的一幕就出现了，那个人的辉光居然从这个摔倒人的这个脑袋上一分为2，从他的肩膀上一片一片的就脱落了。与此同时呢，一个黑影也从那道裂痕当中瞬间钻了进去，然后就没了踪影。李琦不禁的就大吃一惊他说那道光竟然是人的一面护盾没有辉光的人随时都有被灵异侵蚀的一种风险。紧接着眼前的场景又一闪光影又带李琦进入了一个更加恐怖的世界。那是一个位于地表的世界，
但李琦并不清楚自己身在何处，他只是在一片荒芜的大地上看到了无数的灵魂啊，他们二话不说就互相打了起来。虽然这些魂他们根本碰不到彼此呢，可是他们却愤怒到了极点，毫不留情地攻击着彼此，仿佛要将对方活活生吞了一样。一场惨烈的战斗呢，每一秒都在进行着，一刻也没有停止过。而李琦被这一场景吓得不知道该说什么好，他无奈地看着那一道道光影顿时就意识到了，那些光影都是活着的时候充满了怨恨、欲望、暴力的生物，而失去了血肉之躯之后呢，他们只能够在这片荒芜的土地上苟延残喘。而李琦无奈地说道，原来地狱呢就在这个地球上，就在我们的执念当中。在目睹了地狱场景之后，画面又一闪，光影将李琦带入了一个崭新的世界。他看到了一座高大的建筑物耸立在一个充满阳光的园林之中，那么大楼与大楼之间是宽阔的回廊，来来往往的人和大楼中的人都在穿梭。但是更奇怪的是，每个人的身上都披着一件宽大的连帽袍，有点像是中古时代的和尚。但李琦却觉得这些人和和尚有很大的区别，他们好像对什么都不上心一样，只是埋着头做着自己的实验。而里面堆满了李琦从未见过的巨大精密仪器，更有一个庞大的藏书阁，其中有着无数的书，包括了音乐科技、哲学等等。那么数量之多，根本无法用眼睛去看嘛。有的呢是皮的，有的是纸张的，有的则是从未见过的材质。李琦就很想知道自己现在在哪里。他望向那个光影几乎在同时呢得到了一条信息。光影说这就是地球的中心。李琦当时很激动他说这个世界的核心会不会指的就是传说中的天堂呢？而光影没有回应只是停下脚步凝望着远方。李琦呢也将目光投向了远处呢，就看到那里有一座灯火通明的城池。在这座城市中呢，有着大量的巨大的生物，无论是墙壁还是房子甚至里面的生物都是由光线组成的。而李琦看着远处的那座城市心中就充满了敬畏。原来这才是光影来自天堂的地方。当李琦还没来得及的回味的时候，眼前的景象就像是换了一个世界，飞速的远去，就化作了一个小光点，消失在了黑暗之中。那么病房和周围的墙壁都恢复了原状，仿佛他还站在原来的地方没动一样。那李琦看了一眼那块被白布遮住的尸体心中充满了不甘，所以他就觉得，那我还去什么医学院呢？我就跟随着这道光影前往远方的天国就可以了嘛。可就在这个时候李琦忽然之间就感到眼前一片模糊，嗓子火辣辣的，仿佛有一块巨石呢压着他。李琦拼命地挣扎着，想要睁开眼睛，却感觉眼前有一道屏障。他伸出手想要将屏障推开的时候忽然之间他的眼前出现了一张小护士的脸。而小护士惊讶地就说道，二等兵，你挺过来了呀。后来呢，李琦就从护士那里得知了整个情况。他昏迷在了这个 X 基面前，被确诊为双叶性肺炎，这也是当时这个巴克利营地里的一种流行病。而李琦的情况呢是最糟糕的，24小时以后呢，他的心跳和脉搏都停止了，所以医院的工作人员在检查之后呢，就确认了他的死亡，而拉起了白布盖住了他的脸。9分钟后呢，当护理人员前来正要把这个李琦的尸体推去太平间的时候呢，结果他就看到了这个年轻人又活了过来。那么在二战结束后呢，李琦用他的生命来救助那些需要他治疗的人，他经常给那些穷人治病，正是因为这段经历让他懂得了人生的真谛。而李琦死于2007年，享年84岁。李琦的奇遇呢，说明人在去世的前后确实会闪回自己的一生，但这并不是人类大脑的自动回溯，而是某种宇宙机制在帮助人回忆，让人类的记忆呢重新回到过去。例如呢，以色列研究人员在2017年提出，我们生活中发生的事件可能在我们的脑海中有一个连续体存在，并且呢，可能在心理和生理压力的极端条件下走在前列。另一种理论，他们说，当我们接近死亡时我们的记忆会突然之间卸载自己，就像垃圾桶被倾倒一样。这可能与皮质去抑制大脑正常调节的过程中在高度压力或者是危险的情况下，而导致了濒死的心理印象有关。最后濒死体验虽然没有被证实呢，但是研究团队拿到了人在弥留之际的一种脑电图。这种脑电图呢，表示人类在昏死过去还在回忆着什么，只是呢现代医学还没有办法去完全的掌握。那么好了，故事呢宇哥就讲完了。喜欢我们频道的朋友，欢迎在下方留言与我们互动哦。别忘了订阅关注宇哥与小唐的频道哦，拜拜。拜拜。